But with Milarepa, there was none of that. He just spent his time in a relaxed and carefree manner, and singing songs, or you could say singing tunes. And a student would come to him, and he would sing the student a song. There was no, he never said, oh, this is said, what is said in the text on Madhyamaka, this is what is said on the text on Prajnaparamita. There was none of that. And yet when Gampopa first heard Milarepa's name, he immediately felt faith. He had a strong feeling in his mind. So he went to Milarepa and he spent 3 or 4 months, or maybe it was 5 or 6 months. In any case, however long he spent there, in the end, among all of the gurus that Gampopa had, the most significant for him, the one who was his ultimate refuge, was Milarepa. 当然呢，阿祖吉在喇嘛，下地，阿祖吉在喇嘛，下边呢，俺们不只去南巴了，多难受去了不？喇嘛的街道其中卡在多，喇嘛的了贡巴其中卡在多，喇嘛的了科尔蒙牛卡在多。 俺那就喇嘛的东巴，再不读的民族，是吧？这，嗯，俺大南新给喇嘛的这官员读的民族，是吧？这，这兄弟是写信读的民族，就三路这官员，看吧，还是结婚读民族，俺在这边得了马道呗，喇嘛的五年长的一个土狗个道吧，读民族三路不记得。 俺大南新给，他说的这，做这个所属语言呢，这喇嘛特里亚，他，这个，他说的，军事面罢了，就他说的喇嘛特里亚，那喇嘛扛了，就贴吧，让给俺给几个多，天天骂大些，俺俩这他说的他这。 从康吉人做点个事情，俺那不加拉的啦，对，俺那尿壶都当没都打点个事，晓得吧？啊，就，俺加拉就下不打，俺那俺那往中途那尿，俺那往中途那尿下，你晓得吧？从康那里啊，从家做点个事情，那做的是那么什么事啊？做的叔叔里啊，大起，从康的叔叔切，叔叔给，他说的是，提拔，叔叔了提拔，哪年不什么了？ 但是，三五几都当都当民族，啊，这个套呢，看到了这个，天这边，让距离也呗，台北的母语，其实没有吧，他就这个喇嘛三五几的，这个介绍来嘛嘞，大家记住了吧，大家听我说没？But that's not how we are. When we look for a root guru, we look at the externals. We look to see how famous is the guru? How big is the guru's monastery? How many followers does the guru have? Is the guru's face handsome or is the guru's or not? Or we look to see what sort of education does the guru have? What sort of qualities? What philosophy? What texts do they know? Actually, we never really end up looking to see whether that guru has developed any experience or realization within their being or not. And primarily, we never really look for our own part to see whether we feel faith or have a feeling or connection with that. We don't see whether that guru is someone for whom we naturally develop faith or not. We don't even look at this. It's as if we are going shopping for a guru. We go into a store and we look at the things and decide to buy it or not. If we like the way it looks, we buy it. If we don't like the way it looks, then we leave it. But really, when we're looking for a guru, we need to be examining ourselves. You should be your own store. Look at yourself and see, do you have that wealth of faith or not? Do you have that good faith or not? How much faith is welling up? How much devotion is welling up within your beings? That is what really determines whether this will be a good guru for you or not. And yet, this is what we lack. 加拉的牛肝，从肝子呢，加拉的牛肝肉骨呢，硬了，加拉的蛮牛骨了，卡的上当了，说说白下都不得大活了，说说白下面呢，加拉牛肚嘛了吧，你那个，这他那心给。
So before we go to a store and buy something, we have to see, have we got the money or not? If we don't have the money, then we can't buy anything. But so similarly, when we go to find a root guru, it's like we have to see, have we got the money, have we got the faith or devotion or not? And if we don't, we won't be able to get anything. But there are many people who don't feel like they can find a root guru. And from one's perspective, it's not really their fault. You can't blame them because it can be difficult. I understand that it's difficult if you don't feel like you have a guide who can bring you down the road, bring you in the direction of Dharma. But the main thing is that if we have faith, devotion, and pure perception, then I don't think it will be difficult to find a guru at all. And the reason for this is that the Buddhas and the Bodhisattvas are all just waiting to do something to benefit sentient beings. They're waiting there for us. They're waiting for the opportunity to do this. It's like they're waiting all day and all night, 24/7. They're waiting to bring benefit to sentient beings. But if we do not give the Buddhas and the Bodhisattvas an opportunity, then there's absolutely no way that the Buddhas and Bodhisattvas can help us. We need to give them the chance. By developing faith and devotion, then we're giving a chance to the Buddhas and Bodhisattvas. It's like there's a big gate. If there's a large gate, if you have faith and devotion, then you can open that gate, and everyone from outside can come in, and you can welcome them. You can make them feel welcome and give them a good reception. But if you don't open that gate, then just wait. Those people outside are waiting outside at the gate. No matter how much they beat on the gate, if you don't open the gate, there's nothing that they can do. So it's like the Buddhas and the Bodhisattvas are waiting outside of that gate. And unless we open that gate with our faith and devotion, if we do open that gate with our faith and devotion, then the Buddhas and the Bodhisattvas will push their way in. And so the main thing is that we need to have faith and devotion and pure perception. And
심레시 다시 말해서 가르사나 ngar chuen simbege bena tabula ji da tuzum kyen ba da gwe sang ba la so ba te da tham je gi gar sum de sena maung ba le ya ji ji khasa khase le ya ji za wa la ma ji su su ngun de chene gi da be me ba shi shi du che za wa la ma tin de ji dan la ma ye be che yi na ya da ji zi 따가 자외 라마 성물을 갖다 주고 내리는 게 다시 수수기 무 첨부지게 내가 자외 라마 마저 임이나 아니 가수에 냐메 타보기 변화 규백이 룽 타보 임이나 전에 손데 안 타보라지 자외 라마 송부이나 아니 저런 주고 이어서 뭐라 셰셰나요 드림이 뉴스한 티 균센 때네 가수로다 ngar chuen simbe ji lama dizuli zawe lama sungne mugri chebe imina madibu yomanas in particular as is said here if you don't feel that you're able to find a root guru then there's no need to worry about this And this is because great masters of the past, such as Gampopa, Dusum Kempa, Gunsampa, and so forth, have all said that in the future, if there are some individuals who are unable to find a root guru, for whom they are able to develop really true, strong devotion, someone who they can feel really powerful devotion, then from the moment they receive a transmission from the tradition of Gampopa, then they can consider Gampopa to be their root guru. And so in this way we can consider these gurus of the past to be our root gurus and develop devotion for them. Taine kabdilia chik zawe lama ten lama ten lama zawe lama ten be kore zo di chik emotional samar ba ta chi sem la chwa da chik thaba de mugi la so be sem chor de di ge chim bu chim cha de yo re de ine ya energy intelligent samar ba ta ji namju tam sira pheje tsan me chago ma namju de sira nge bar do pheje chago la ba du ji la ma chini da de me de ko tak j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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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ras ji ji cho ji bi thon ro a me ba tak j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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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yu da me nga kha se nan su yo are go ba chunas lo chuni yi ba ta se che go res 그래서 소화래. 다이네디 딱제 제사대야 지루 제단지래. 디 지루 제단 신고야데 계시면 쉽잖아. 딱게 제 진인데 내버려도 다제 제 비싸네. 미기 균장가 제제. 에, 가수에. 지 미디기 배 균디마 뜨네. 정말 밀리아지 녜고대야 소르지 창투대야 소르지. 근데 지금 디 다제 깜들이야. 근데 지금 과요. 조디 연댕이 찬도다면. 아. 됐다고 해야 돼. 계속 쉽잖아. 맞아. 민나고 동아디 말다. 민나고 쓰여지. 딱고베 라메기. 라마제제제제. 안 딱지 제제제제. 담아들이야. 딱지 미디 나고 동아 쓰시. 가서에. 근데 지금 계속 세워 말. So when we are looking for a root guru, we're looking for a guru in general, then primarily we need to go on how it feels emotionally. What is the feeling that we have in our mind? But this does not mean that we shouldn't use our own intelligence and our own prajna. That's not what it means. We do need to examine. We do need to use our own intelligence and our own prajna and discernment. So we need to examine them. This means that we don't only use our feelings, or we don't only go by our feelings and emotions, but we do also need to examine the guru. This is why it is said in some tantras, in some pith instructions, that if there's the need, then one should examine for up to 12 years. But when we talk about examining the guru, we need to understand well, what the method of examining the guru is. How should we examine the guru? Because if we only look for faults in a person,
We're only looking for their bad aspects, their bad faults. If we're looking only for bad faults, then eventually we're going to. 그런데 it's important for us not to mistake the motivation. It's not for us, important for us not to let our motivation become mistaken. So if we only look for the bad aspects, then that is all we're going to find. Primarily, what we need to do is we need to look to see whether or not they have good qualities or not. Because if we're looking for someone, if we are looking to see if they have any secret faults or to find out if they're really truly a scoundrel, that is not really what we should be looking for. 我就想着这些，我就想着这些，嗯，其实想着这些，嗯，天天的，可是出不了了。天天的，还是啥的，眼睛这边的出不了了。生意推起来没呢，就提起来没嘞。 So that is the enough for the morning session. And this afternoon we will continue and we will probably complete the Torch of True Meaning. Tomorrow I will teach on the four session Guru Yoga. Drama, drama song. That drama song, cha tong.佛法利众生，不论昼夜转法轮，开启生命电视台，佛陀教义广推行。各位生命菩萨，阿弥陀佛！佛要我们弘扬佛法，利益众生。弘扬佛法叫大转法轮。生命电视台24小时用卫星电脑在全世界大转法轮，所以各位一定要多打开生命电视台。也要让生命电视台大转法轮，要多护持生命电视台。那么弘法以外还要利益众生，那利益众生呢，各位就要放生、布施、超度、施食，这也是生命电视台在推广的。所以愿大家按照佛陀的教法圆满生命。阿弥陀佛。护持账号19965232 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
师父阿弥陀佛。我学想要请教师父，有些人呢分别心特别的强烈，对于动物呢他有很多的耐心，可是他对于人却非常的暴躁。那请问师父，我们应该要如何衡量关心人跟关心动物，是要对动物的关心多一些，还是对人的关心多一些？好，其实哦，养动物你就是对动物要有个爱心啊，然后不要在动物身上变成一种执着。就像我看过一个公案，一个小孩子对动物很有爱心，但是对妈妈爸爸就是很暴躁，然后不动就骂他爸爸妈妈，然后因为这个父母也要教育这个小孩子说，你对动物有爱心，但是对家人长辈也要有爱心啊，一样都是一样的，所以不能说分别说哦，我对动物好，就是好比这个小孩子有一天动物死掉了，然后呢他可以跟他爸爸妈妈爸爸妈妈讲说，这只动物要帮我火化，火完之后那个小孩子还是放不下，他说我要抱着他的骨灰睡觉。你看小孩子已经变成一种爱动物爱人这种变成如痴了。那如果他爸爸妈妈往生了，他会不会这样对待？因为小孩子还没有一种感恩的心态，如果没有爸爸妈妈的这种所谓的疼爱心，他不会活在现在。因为小孩子就是有一个爸爸就有很有智慧，就是把他过去妈妈生他的那个阶段，从开始怀孕变成一个肉球，然后每天很不方便，然后一直要吐，吃东西很吐，然后生的时候又很痛苦，然后生出来之后妈妈躺在那边好几个月才好起来。这小孩子看了影片之后才知道，哇，疼爱一只狗比疼爱爸爸妈妈还重要，所以这个是相对的，所以要懂得去教育小孩子不管对动物也好，人也好，应该是一个平等心应该用一个平等心来对待所以不能说我只对狗好，对家人不好，这个都不对的。所以呢，也不能一个执着因为这个世间一执着就不对我们就用平等心知道这只狗可能会生病相对的要换一个角度父母也会生病爱一只狗还不如什么爱所有的外面的这些动物流浪狗更需要我们照顾相对的照顾动物流浪狗再把它引导在照顾孤单的老人家这些没人照顾的老人家或者是说孤儿这些需要帮忙的地方那些老人院这些幼儿院慢慢影响他从小就升起一个悲心因为养动物就是要教育他升起一个悲心这个目标不要不对这样就好了所以如果小孩子暴躁小孩那个爸妈妈就要想尽办法用各种方式再诱导他找回他原先那疼爱那个这只动物的一个出发心养他照顾他那个出发心要对这样就好了好阿弥陀佛护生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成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
界不遥远，慈悲爱相连，菩萨行者生命电视台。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弘法讲座。众生无边誓愿度，烦恼无尽誓愿断，法门无量誓愿学，佛道无上誓愿成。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不愿罪障悉消除，时时常行菩萨道，时时常行菩萨道。快乐一定要了解，就像这个花，你要它开漂亮，你一定要给它浇水，浇水给它肥料，最后它才会漂亮。就像你要喝一杯很甜的水，它不可能自然甜，那之前你一定要加了糖，加了糖它就会变很甜。所以就像刚刚我进来，我看到那个一张相片在笑，我都不敢不笑。你对世界笑，世界就对你笑。不过这一张是我年轻的相片。刚刚我进来看到很多同学都长得很漂亮，皮肤很好，很可爱。然后如何你这一辈子都变成很漂亮，皮肤很好，很可爱？那各位就要开始学，从现在开始不要生气，不要骂人，多帮助别人，那你自然就会很漂亮，很可爱。所以我们华人都相信一个道理，善有善报，你对待别人好，别人就对你好，你对待别人不好，别人就对你不好，这就是命运快乐的原理。每个人都有他的缺点，他不好的地方，但是如果他的缺点你生气啊，你骂他，反而伤害到你自己，这个一定要记起来。所以去年我也来这边讲，他说发觉我讲的中文可能各位有些听不懂，今天老师翻译，所以我还是要把这些生命的原理讲得很清楚。第一个，一个人为什么别人会尊敬他？所以各位，我刚刚上台我就有拜佛啊，我也尊敬校长啊，刚刚我看到校长的妈妈，我也很尊敬他，很爱他，那自然你就会被尊敬被爱。就像各位同学，你今天身体那么健康快乐，来自于谁呢？爸爸妈妈，爸爸妈妈生我们啊，赚钱养我们啊，爱护我们啊。所以如果你很孝顺，很爱爸爸妈妈，那你就越来越健康，越来越发财，越来越快乐。像我们为什么出家？因为我的妈妈生病得癌症，在我33岁的时候，所以我那个时候我就把我自己，我也很想出家奉献，因为妈妈给我身体，我来奉献出家服务，结果我妈妈癌症就好了。
所以很多人跟我说，师父啊，佛陀在哪里？我都没有看到佛陀。我说，爸爸就是佛，妈妈就是佛，在我们家里活着的佛，好好的孝顺他们，好好的倒水给他们喝，跟爸爸妈妈按摩，让他快乐，那你生命一定快乐发财。而且更重要的，爸爸妈妈的话，各位一定要听，因为爸爸妈妈讲我们都是为我们好，你一定要合掌，好好，那爸爸妈妈就很高兴，那你的天天心情就会很好，没有忧郁症。还有一点，我们华人也很会做，就是拜祖先啊。各位除了孝顺爸爸妈妈，照顾阿公阿嬷，然后呢，初一十五一定要拿饭菜啊，甚至跪下来拜祖先，那祖先更快乐，那你也快乐。所以各位一定要在你的心里面决定，我这一辈子在爸爸妈妈，到最后他们老了，我都要一直孝顺他们，一直听他们的话，这个很重要。所以我们巴淡岛最大的庙是大背公，大背公就是土地公啊。土地公讲一句话，他说，不孝顺的人，我这个土地要把他赶走，不孝顺的人，这个世界他这个人一定很倒霉，没有福报，没有钱。第二个要跟各位说的，就是要尊敬老师，因为爸爸妈妈给你生命啊，给你钱，但是学校的老师给你智慧，给你知识，给你能力，教你怎么生活。所以每一个老师身上的优点你一定要学到，各位不要浪费时间哦。你从小学一年级到高中，碰到这么多老师，这个老师很会讲话，这个老师很聪明，这个老师很有耐心，这个老师穿衣服很好看，你要把他的优点都学过来。有一句话说，一个不会改变的人，他是一个不会接受教育的人。每天都要改变，把别人的优点把它学过来。有些人讲话好好听哦，唱歌好好听哦，为什么呢？因为他从来不骂人，背后不讲别人的缺点。那你现在就要开始改变，我不要骂人，不讲，你声音慢慢就会好听。所以我们像我是拜佛的，所以我每天都学习佛陀的优点，看佛陀的经典，目的就是说我将来要成为一个佛陀，可以服务帮助众生的人。所以各位一定要做一个学生。什么叫学生呢？学习生命的优点，学习生命的快乐，学习帮助别人的生命。所以你要学习每个人身上的优点。所以我们华人会讲一句话，活到老学到老。一个人为什么被讨厌？他从不改变，爱骂人，不想笑，然后呢，个性怪怪，全部人都会讨厌他，因为他没有在进步。所以为了要帮助更多人，为了要帮助整个世界，那各位一定要好好读书学习美国人的优点，印尼人的优点，印度人的优点，华人的优点，我们都要把它学过来。所以在学校有这么多老师，他们身上都有各种知识的专长，他们有人格的优点，这个老师喜欢笑，这个老师呢很细心，这个老师呢很专心，那各位一定要把它学过来。像我现在坐在这边讲话，我不是在讲我自己，我刚刚就拜托佛陀啊，佛陀啊加持我的脑筋啊，然后呢佛陀啊他们需要什么就透过我跟他们讲，因为我虽然我在讲，但是我在学习佛陀的思想。所以我们华人很喜欢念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那这个意思就是说我们每个人都要学习阿弥陀佛这位老师的思想，很清净，很快乐，很平等，很慈悲，关心别人，这个就是念阿弥陀佛的意思。那第三个我们要学什么呢？就是各位要学习有爱心，希望别人都快乐，不要去伤害到其他人，或一只小动物都不要去伤害它。所以我们华人很喜欢拜弥勒菩萨，肚子大大的，各位看到肚子大大肥肥的，天天笑笑的，因为弥勒菩萨发愿，我生下来的地方没有一只蚂蚁被杀，我生下来的地方没有一个人被欺负，所以所有的人所有的动物都互相保护，很快乐。就像各位我们在基督教看到基督教的耶稣基督，他为什么背十字架？他说所有人的痛苦我都放在肩上，我来替别人痛苦，希望别人都快乐。所以各位从今天要学，如果你喜欢眼睛漂亮，
眼睛不要瞪人家。如果你喜欢嘴巴漂亮，讲话好听，嘴巴不要骂别人，要学这个。所以各位一定要绝对不要伤害一只蚂蚁、一只老鼠、任何一个人。进一步我还要给他快乐，希望他一切都平安。所以各位一定要修，各位都会念慈悲，这个慈就是我每天笑，我每天给别人快乐，我要学肚子大大的弥勒菩萨给别人快乐，而且我永远不会伤害任何人任何小生命。就像一个老师好了，这个老师每天都笑，然后呢各位没写作业，他也说没关系，努力写努力写，他都笑就好，他不骂你，然后呢你就会跟我很喜欢这个老师，然后呢大家就可以学到他的东西。虽然你没有做坏事，但是你看到别人做坏事生气骂对方，那你错得比别人还厉害，记住哦。还有一种人也很讨厌，为什么？天天喜欢管别人，他就是不管自己，他就是要管别人，很讨厌的。我们的生命教育就是我把我自己做好，慈悲快乐帮助别人，别人就会，我就会影响别人，我不用讲话就会影响别人。所以我们就要开始改变自己。那改变是自己分作三个方面要改变。第一个，身体的行为，不要去杀生、杀害动物、杀人。第二个，不要去偷啊、骗别人的钱。第三个呢，身体不要去乱搞男女关系啊、破坏家庭啊，他们叫不好的性行为啊。身体有这三个行为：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各位要背，因为如果你会杀生的话，有一个缺点，车祸啊、短命啊、多病啊，所以杀生的人自己身体就不好啊。所以我教各位，以后阿公阿嬷生病，你就赶快去市场买几只鱼给他放生啊。所以我们在全世界现在已经救了28000头牛，让他不要被杀，让他快乐一辈子。所以我认为巴淡岛有很多鸟啊，草里面有很多蚂蚁虫啊，水里面有很多鱼啊，那我想各位应该学习一个好习惯，经常拿他们喜欢吃的食物或米给他们吃，结果你给他们吃，哎，你自己更快乐，然后他们的生命也长寿快乐。第二条，身体的行为，各位要决定这一辈子绝对不会去偷啊、骗啊别人的钱或东西。进一步各位还要学习帮助贫穷人啊，多布施钱。所以有钱很好，但是一个人为什么生在有钱的家庭，一个人为什么去做生意赚很多钱，因为他不偷不骗别人的钱，还经常拿钱去帮助寺庙啊、帮助老人院啊，他自然生生世世都很有钱。所以我几个月前去澳洲去看他们的大企鹅，我才知道说哇，企鹅要孵一个蛋多困难啊，因为他们天气很冷，妈妈企鹅把蛋就夹在脚，然后一直站一整天，站完以后换他休息，爸爸企鹅又来站一整天，这样24个钟头轮流轮流，等到那个蛋孵出来一只小企鹅。在西藏流行一个故事，有人问一个老师傅说，为什么蜘蛛啊，蜘蛛它怀孕很多蛋，然后等它小蜘蛛生出来的时候啊，然后呢小蜘蛛就把妈妈吃掉。然后呢一个老和尚就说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一只母蜘蛛过去所吃掉的所有动物啊，现在都投胎做小孩子，投胎做小孩子他不得不爱他，然后这些小孩子就把妈妈吃掉。千万不要把我们自己的欲望快乐建立在别人或其他生命的痛苦上面，各位要记下来。所以各位都看过阿公阿嬷或爸爸妈妈会在门口修金爪，对不对？然后呢或是掰掰饼干，他就是希望我们全家快乐，家里的土地公也保护我们。这个跟宗教没关系，爱心是世界宗教，我们爱其他的动物，我们爱其他可怜的众生，这才是真正的生命。所以各位现在负责想想什么呢？祖先吃饱了，爸爸妈妈吃饱了，那些鸟鱼都吃饱了，那些被杀掉的、被吃掉的动物也都吃饱了，然后呢，那些可怜的中国人相信有孤魂野鬼，通通吃饱了，然后呢，他们快乐了，我们就快乐。所以，如果你有一个爱心，有一个慈悲的心，那就最重要了。
我教各位这个方法，各位要学。哪一天你妈妈阿妈生病了，你就拿一点点饭，加一点水，然后你就用慈悲心拿去外面把它倒掉，希望阿妈健康。你会发觉，哎，很好用，那就好了。就像我们印尼的华人都有好习惯，我们要吃饭的时候，爸爸吃，阿妈吃，我们才吃。所以我们印尼的习惯是，我们要吃之前先给神吃，给爸爸妈妈祖先吃，那我们再吃，这样啊。那如果各位愿意再拿一点点七颗饭，把窗户打开，然后把它布施出去，那外面的那些蚂蚁啊，看不见的众生都可以吃，那你更快乐。先给爸爸妈妈，然后再布施给他们，自己再吃。哦，吃饭也是一种爱心，就像各位用米去喂鸟，那些鸟就会吃得很快乐，那这些鸟就不会去吃小虫。那你得到什么？那你就会很快乐，身体很健康啊，不容易流血啊，不容易被欺负，就是个很简单的道理。所以我要说的是佛陀说的，人的心态跟他的行为决定他的命运，善有善报。第三个身体的行为，就是各位不要去破坏别人的感情，不要乱做男女的不好的事情，那你生生世世才会感情快乐，家庭美满。但是你的感情，你很爱护他，不希望自己被伤害，但是你千万不要去伤害到别人的感情，特别是男生啊，他为了欲望啊，为了钱啊，去骗一个女孩子啊，或是一个女生很穷，去骗一个男人感情，为了他钱，那你将来你的感情就很痛苦。所以正常的人都需要感情，要结婚，有一个家庭。那我是劝各位，像各位现在还没有准备要结婚哦，不要谈感情，因为你本来就不想要结婚，现在这么年轻，你去谈感情会伤害到自己，也会伤害到对方。可以认识男朋友女朋友，看看电影聊聊天，但是不要用感情。但是只是现在的人比较麻烦，反正就一直谈感情谈恋爱，他认为正常，大家都这样。然后谈到二三十岁了才要结婚，你已经伤害了多少感情，伤害自己又伤害别人。所以我大学的时候有一个同学结婚，我就问他为什么那么早结婚，他说既然我谈感情了，我爱他，我现在就要结婚，这是一种责任。我们大家就很佩服他，这个是负责任的人。所以各位不要一直去追求这个欲望感情，因为你要知道你还年轻，现在你是要专心读书，孝顺父母，学习帮助众生的方法，哪一天你准备要结婚了，你才正式的去谈感情，那才是正确。而且各位要做好决定，没有跟对方结婚，绝对不能有男女的性行为。如果你没有结婚，或是搞外遇，这种劈腿性行为，如果按照佛教说，会下地狱的哦，而且这辈子也会很痛苦哦。这是身体的三个行为，大家再跟我背一次，来，不杀生 ，ada tiga， 不偷盗，不邪淫。如果你这三点都做到了，你就会健康长寿。第二，你会有钱不缺钱。第三个，你生生世世感情家庭都会很快乐。再来，我们要修什么？修嘴巴。来跟我背一下，不骗人，口才才会好；不骂人，唱歌声音才会好听。第三个，不要背后批评别人，这样讲话别人喜欢听。第四个，不要随便乱讲话或黄色笑话，这样子讲话才会清楚，别人听得懂。所以各位都知道，有人唱歌好好听，有人口才好好，有人声音很好听，有人可以做主持人，这个都是自己种的因得的果啊。所以同样一个嘴巴，有些人牙齿漂亮，有些人牙齿掉光光，有些人嘴唇漂亮，有些人不好看，这个都是自己的行为造成的结果。所以我必须强调，人是自己外表的雕刻师，长得高长得矮，漂不漂亮，声音好不好，是你自己制造来的。人是自己命运的主人，你的命运是快乐还是痛苦，也是你自己制造来的。所以你一定要控制你身体的行为，要控制你嘴巴讲话的方法，你的命运才会快乐。所以有些人为什么会得口腔癌很痛苦啊，因为他讲话都会去损伤别人，而且乱讲话，所以他的嘴巴就会生病。如果你希望你的眼睛很漂亮很漂亮，你看后面点灯，点了灯以后就好漂亮，以后你的眼睛就越来越漂亮。
如果你希望你的脸很漂亮，女生都喜欢漂亮，那你就要多供养花给别人或供在佛神面前，而且这个脸要一直笑一直笑，然后你的脸自然就漂亮。所以我们佛教有一句话，爸爸妈妈修行好不好看儿女长得怎么样就知道，所以帅帅的爸爸生出一个丑丑的儿子，爸爸一定很难过，因为爸爸爱生气爱骂人就会变这样。美丽的太太生出一个丑丑的女儿，你看你敢扣啊。所以一个重点，你的行为会影响你自己，主宰你自己，所以各位要注意你的行为。所以行为有身体的行为，嘴巴的行为，现在要讲的是心里面的行为要注意。第一个，心理行为最可怕的就是贪心、吝啬、不愿意帮助别人，这个要练习改变。所以各位要经常用东西供养佛啊，拜神啊，用东西供养爸爸妈妈，用钱东西帮助贫穷人，你的心就会越来越有财富啊。各位要练习把自己喜欢的东西送给别人，把自己喜欢吃的东西先给别人吃，那你就是在修你的心。所以各位到学校来就要想说，我到学校来我能够为我的同学做什么，我能够送给老师什么东西，要一直这样练习。所以刚刚我在车上我都会念这个水，走到哪里哪里平安啊，没有车祸啊，哦，那些树都有水啊，因为就在修一个布施的心态。像我坐在这边我就一直想要讲，一直想要讲对各位有帮助的话啊，用一个好的眼神一个微笑，就是希望把自己最好的都布施给各位，要练习这样。但是各位做生意就不一样，做生意是我要探紧，我要被探紧，很自私。所以各位要慢慢改变，不要太喜欢赚钱，要喜欢帮助别人。记住底下这句话，自私贪心的人永远贫穷，慈悲帮助别人的人自然发财。第二个心态要改变的是，各位千万不要爱生气，千万不要一直记别人的缺点，你的脸会很丑，心会像在地狱一样的痛苦。所以各位一定要让自己快乐，不生气，没有恨的人最快乐。而且我们要经常去同情别人的缺点，没有一个医生在打病人的，病人越生病医生越爱他，儿女越生病妈妈越爱他，我们要用这种方法去对待每一个人。为什么要点灯？就是因为对方是黑暗是痛苦，我才要用光明给他。各位要知道这个真理。所以恨不能消除恨，暴力不能消除暴力，血不能把血洗干净，唯有干净的水才可以把血洗干净，唯有爱跟慈悲才可以消除恨。所以各位要决心做一个，别人怎么欺负我骂我我都不生气，我还要关心他，我要倒水给他喝，这个叫修行，这个跟宗教没关系。所以佛陀说，一个爱生气的人，第一个长得丑，第二个口才不好，第三个很贫穷，第四个大家都讨厌他。我们在泗水有办一个学校叫 Metta School， 那 Metta School 他每次我去的讲，老师都不能生气哦，老师生气学生就会生气哦。所以刚刚讲了，心态不要贪心，要多布施；心态不要生气，不要恨，要多同情对方，多怜悯对方。你爸爸妈妈吵架，你不能骂爸爸说妈妈对，这个都错，你去安慰妈妈也可以，也要去安慰爸爸，了解吗？因为我们不能站在哪一边，我们对两边爸爸妈妈都是平等的爱，不能说爱这个恨那个。读书不是为了考第一名，读书是为了学习做人的道理，去帮助其他人。现在的人书读得越高越聪明的人，脾气越不好，越批评别人，这个是不对的。所有的知识是为了奉献自己帮助别人，那才叫智慧，不然你是变成一种赚钱的知识而已。第三个心态是什么？就是各位要相信因果。我刚刚讲那么多，好心有好报，好的行为好的结果，不好的行为不好的结果，你要相信这个生命的道理。所以我想这些道理各位可能听过还是没听过，但是对我们的生命很重要，对别人的生命也很重要。重要的道理是什么？人的命运是决定在他的心态，他的心态所引导的行为就会构成他整个命运的过程。所以各位要控制你的心啊，调整你的心，改变你的行为，那生命才会快乐。
就像各位现在这么年轻没问题，但是你想想看，再过50年、60年，你也就老了，你可能死了，可能躺在床上，那人这么努力读书，这么努力赚钱，最后都会老，都会死，那人活着要干嘛？你要开始去想这个问题。所以希望大家也要追求智慧。什么叫智慧？了解生命的真实面貌，面对生命的各种问题，不要逃避，也不要说我有钱有房子就好，明明有生命都会老病都会死，那我怎么样去解决他的问题？就像我的妈妈生病癌症，我那个时候做很多生意赚钱，但是我觉得没有意义了，我赚这么多钱我帮不了我妈妈的生跟死的问题。我以前我在我儿子6岁的时候，他去佛寺拜拜，拜完以后就跟我说，爸爸我要出家。我说你为什么要出家？他说生病很苦啊，你看那些人家都出家了，我也要出家，不然哦，生命很苦。他从小小的年纪就告诉我这个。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各位现在慢慢长大了，你也会感冒，也会拉肚子，偶尔也会心情不好，那这个问题要把它解决掉。所以你所得到的快乐或是痛苦都不要怪别人，这个都是我们自作自受，上辈子影响这一辈子，昨天会影响今天，不要怪别人，记住这句话。所以痛苦来了，你要反省自己，惭愧，然后进一步接受它，然后开始找到改变它的方法。我做个比喻，刚刚讲过，你身体不好，一定过去你杀了很多动物，很喜欢吃肉，所以你就忏悔，忏悔以后你决定不再杀生了，然后呢，初一十五就陪爸妈妈假斋，甚至去放生关心病人，那你身体就会健康。假设哪一天我们比较贫穷比较苦，那你也不要怪爸爸妈妈，一定我没有布施啊，爸爸妈妈也没有布施啊，甚至去伤害到别人的钱，所以我来忏悔，不再伤害别人的钱，进一步我拿一点一块钱也好，去帮助贫穷的，还是买个米给小鸟吃，那你这样做命运就会改变。我爱惜这个我的自尊，我的爱情，我的生命，这才是你生命的敌人，你要征服自己。就像一个女孩子很喜欢漂亮，她觉得我长得没有比别人漂亮，她就觉得很难过。我告诉你一句话，心慈悲没有恨才是最漂亮的人。外表谁都会老，不要快重视外表，重视心最重要。一个爱漂亮爱很有钱爱长得比别人高的人，他心中有一个鬼，什么鬼？骄傲计较，这才是他心中的鬼。所以人都活在比较计较竞争，你能够打赢自己的人才是最自由快乐的。每个人都想要考第一名哦，大家给他鼓掌，这个人不伟大。最伟大的时候，别人在玩的时候，他去帮忙扫扫厕所，他去校长室清清垃圾，他去帮老人家喂他吃饭安慰他，这才是懂得爱自己的人。千万不要做欲望的奴隶，每天我要看我要听我要玩电动玩具我要漂亮，你就开始痛苦了，你被关在监狱里面了。请问穿高跟鞋跑来跑去跟穿拖鞋哪一个快乐？因为你喜欢穿那个很性感很漂亮的，你变成欲望的奴隶，你紧赶扣啊。请问喜欢抽烟喝酒的人快乐，还是不需要抽烟喝酒的人才快乐自由？请问喜欢漂亮谈恋爱的人快乐，还是喜欢自由自在去爱众生的人快乐？所以各位要变成有智慧的人，真正的快乐是指你内心里面的满足、孝顺、帮助别人，这才是快乐，而不是活在别人的眼睛里面。有一次我在飞机场碰到一个最大的老板，旁边10几个人围着他，但是那个老板就一直看我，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他秃头，然后他看我有头发故意剪掉都这么快乐，然后他秃头那么痛苦，你看他造成他自己痛苦。我想快乐不是你有头发，快乐是你内心里面有爱，原谅别人，帮助别人，而不需要有没有头发来分。快乐不需要很多钱，快乐是你拿几颗米去喂小鸟，你拿几个面包去喂鱼，你到老人院去照顾老人，那个是你全世界你是最有钱的人，爱心慈悲心才是最有钱的人。所以一个人要得到快乐分作两个方面，第一个懂得管自己的心跟行为，第二个以这个管理自己做基础，开始没有恨去帮助任何一个人，包括你的敌人，
包括一只老虎，包括一只毒蛇，你都想要帮助他，这叫慈悲的快。希望各位学习后面的灯，燃烧自己，照亮别人。自己虽然痛苦，没有欲望克制，但是他让别人快乐，这才是灯的意义。就像各位学花，花没有说它漂不漂亮，但是它把短短的生命奉献给我们，它最后是枯萎掉，丢到垃圾桶，但是它展现一个装好看给别人。所以简单的说，自私欲望的生命，那你就拍命，你这辈子就痛苦了。一种慈悲奉献的生命，那才是生命的意义。做学生最主要要学这个。所以希望各位做学生不是为了赚钱，不是为了拿博士，做学生是为了让自己有服务别人的能力，服务世界，服务众生的能力，不是为了钱，是为了对方。希望大家做一个伟大的人，而不要做一个成功的人，做一个被爱被尊敬的人，他们不要做一个有权有地位然后别人嫉妒你的人。每个人只要有生命，他就会生病，就会老，就会死，这是一定的。但是如何找到生命的意义最重要。做一个不为金钱的医生，不为金钱的老师，就像出家人，没有爱情，没有感情，没有欲望，没有金钱，把自己奉献给众生，这也是一种修行。但是为了要服务别人，服务世界，你要有资本，健康，有钱，口才好，脑筋好，没有恨，各种能力你都要学，就像一个不要钱的医生可以帮助很多病人一样。所以各位的生命里面一定要有学习的对象。你学习德烈沙修你可以，你学习甘地可以，你学习那些伟大的人，包括佛陀都可以。要有学习的对象，千万不要用欲望金钱而做他的奴隶。好，有佛法就有办法，像有太阳有空气一样，生命电视台的存在对于这个世间对痛苦的众生是那么重要，所以希望大家多收看生命电视台，多护持生命电视台，将佛陀的教法深深地去思维运用在我们的日常生活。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觉照您的佛性般若，欢迎收看生命电视台。接下来，请收看《佛心花海》。